一个关于猫的动画，机器猫肚子可以打开，拿出剑和枪，不是哆啦 A 梦，是战斗系列的。你来提问，我来猜。大家好，我是瞎猜。能从肚子里拿出东西，而且不是哆啦 A 梦，那必然是出自哆啦 A 梦同一作者手下的《齐天烈大百科》，一定是由于画风极其相似，你才会找不到名字。这样问很麻烦呢。好吧，其实你要找的是这部超级酷乐猫，也叫超级小黑咪霹雳酷乐猫。酷乐本来是爷爷奶奶饲养的小猫，而刚博士为了征服世界，将酷乐改造成为了战斗机器猫。我告诉你，刚博士对我有救命之恩。